北京时间今天凌晨，尤文图斯的官方消息称，年仅21岁的意大利前锋法雷利新赛季将被租借至热那亚效力，合同拥有期限为一年的买断条款，租借费为500万欧元，买断费为700万欧元。目前法雷利是意大利未来锋线的头号王储之一，阿莱格里此前曾称赞他是一名很有天赋的球星，不过在尤文他无法获得出场机会，为此被尤文送去热那亚练级，尽管后者随时可以买断，但只要法雷利踢出来了，被尤文回购那也只是时间问题罢了。尤文，我们不仅是意甲霸主，我们还有超级巨星 C 罗。最新来自 Sport Italia 的报道称，尤文图斯即将和皮亚尼奇与桑德罗完成续约。今年夏天这两人不断的被媒体们搬到转会市场上，原因就是尤文图斯有意引进博格巴与马塞洛，这两人就是最好的套现方案，一个身价接近一磅，一个也是高达5000万欧元。然而在已经引进 C 罗的情况下，努力加速葡萄牙球星与球队的磨合才是当务之急， C 罗的快速融入也会决定尤文新赛季的赛事走向，此时任用一些老将反而能够对 C 罗的快速磨合节省时间，更何况皮亚尼奇与桑德罗还都是经验丰富的老将，目前英超联赛已经开战，相信意甲球迷们已经等不就 C 罗在尤文的联赛首秀了，更不用提新赛季的欧冠联赛了。本文来自独角兽工厂，创业家系授权发布，略经编辑修改，版权归作者所有，内容仅代表作者独立观点。